据中国海警局5月15日官方消息通知，即日起，中国海警局发布第3号令，并公布海警机构行政执法程序规定（以下简称程序规定）。为深入贯彻落实2021年海警法，规范海警下属机构行政规章执法程序，中国海警局决定从2024年6月15日起开始实行程序规定。可让中国海警没想到的是，我国这项最新规定正式生效的第一天，菲律宾的海警船就再度卷土重来，闯入了黄岩岛，简直是不知天高地厚。据中国海警局消息，当地时间6月17日，菲方派出1艘运补船和2艘充气艇非法闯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临界海域，企图向菲方坐滩军舰运送物资。不仅如此，菲方运补船还蓄意碰撞中方正常航行的船只，主动造成摩擦，这已经严重触犯了中方底线。中国海警局新闻发言人甘宇当天下午就此事发表意见，称中国海警的对菲方船只采取的警告、阻拦、检查，包括最后强制驱离等管制措施均有据可依、合理合法，希望菲方不要试图挑战中方的底线。根据以往的公开报道信息，这次中国海警对菲方船只采取的登临检查是历史首次。菲律宾无视与中方的君子协定，持续在仁爱礁附近自顾自开展海事行动。既然菲方先出尔反尔，那中国海警秉公执法，自然也不留情面。中国海警局在2023年接连出台了2部刑事程序规章，一部是前文提到的程序规定，另一部是海洋资源开发利用行政处罚自由裁量基准施行。这2部法律文件分别从行政执法程序和行政处罚基准2个角度，明文规定了过去海警在执法过程中所遇到的种种问题，是针对某些国家屡次在我国边境进行挑衅行为所做出的明文处理意见，意在震慑一众宵小，维护我国领海主权。程序规定从头到尾梳理了海警机构开展海上行政执法工作各个流程细节，对之前不好进行处理的许多意外情况都做出了明文规定。海警人员基本上可以依照法律条文自己灵活处理突发情况，保证了其主观能动性和处理事件的基本规范。和某些国家所谓的公开调查程序不同，中国海警的调查程序力求明确每一步细节，执法的全过程都要进行记录，并在最后结案的时候将具体信息录入档案，以供后续案件相关记录的查询与裁定。就以本次事件菲方船只进入仁爱礁为例，6月17日凌晨4时43分，中国海警开始依法对菲方船只采取管制措施。5时59分，菲运补船无视中方多次严正警告，故意以危险方式接近中方正常航行船只。此次事故责任完全在菲方，流程内容记录得很清楚，并且根据程序规定中的适用条款，中方有权对非法入侵的外国人员或船只实施临时扣留，这一周期最长可达60天。此举无疑给菲律宾造成了显著行动压力，但菲方仍然死性不改，只因为近期刚刚结束的 G7 峰会给了他们莫大的信心。非武装部队公共事务办公室主任特立尼达于6月17日宣称不会接受中国海警的误导性说法。特立尼达反过来指责中方此举是在加剧地区紧张局势，是一种破坏和平的危险做法。今年的 G7 峰会依旧由美、英、法、德等7个主要国家发起，主要讨论了俄乌局势、中东局势等国际敏感问题，中国的南海、台海问题也牵涉其中。由于有着英法美这3个国家的存在，中国相关的问题风向自然是一边倒。会议结果或许给了菲律宾一些假象，让他们从先前美国罗斯福号航母打击群光速撤离的阴影中走出，还在相信美菲共同防御条约所带来的安全感。根据 G7 峰会在意大利的会议讨论内容，美国白宫在6月14日发表了有关声明，称俄罗斯必须立即结束对乌克兰实施的武装侵略，并支付超过4860亿美元的战争赔款。此外，美国还决定使用其冻结的俄罗斯资产所产生的后续收益，向乌克兰提供约500亿美元的贷款，以帮助乌克兰度过战争危机。7国集团也将继续为乌克兰提供军事和人道主义上的帮助。不过，美国媒体其实并不看好这次 G7 峰会。今年各国政要都深陷大选竞争之中，国内经济危机等事件的处理也都迫在眉睫，大量的本国事务分散了自身精力。在这种情况下，7国集团能否真正对国际事务产生影响，还是一个未知数。小马克思从 G7 峰会上搬来的救兵都自顾不暇，给菲律宾撑腰更是不可能了。